我做好，我做好，我做好。有穿就好啊。嗯，对，穿好就好了。对，穿好就好。明明就先比孩子先睡着。每次都是这样。欢迎收看，我是二宝爸，我是错别字，我是赖正凯。这是一个讲婚姻、亲子跟老公生存术的节目。倩娜令北的日本丈夫真靠北，哎，他的老婆龙哥啊，痛骂老公很多事情。但是真的，老公有这么糟糕吗？板环哥有这么糟糕吗？身为男人怎么能不帮男人说话呢？这一集我们就直接找板环哥来跟我们一起聊一聊。因为那个最大的原因是我喜欢小孩，小孩很可爱，小时候的期间很短，所以我想重视回忆的期间。他们长大过后应该会不在我的身边，对，应该会离开嘛，所以现在我想那个重视他们的小孩的那个小的时候的期间，因为小时候一起的话关系比较好，当然累是累，但是那个我觉得应该你也要请育婴假，个没想到的事情应该会很多了。最累的地方，我要帮他们做所有的事情，比如说那个吃饭的时候，他们大块的没办法吃，所以切到那个小块，还有陪着睡觉，就聊天，今天做什么吗？今天是那个很快乐的事情是什么？对，等一下，你明明就先比孩子先睡着，每次都是这样。我跟你讲，这不是，我是在示范睡觉。我要先示范怎么睡觉，小孩才会觉得哦，这就是睡觉哦，他才会睡觉。所以我们是在示范，对对，自然的事情，对，是的，自然。这不是哄不哄睡，你没有示范，他怎么知道？所以这没有问题的啦。不用，绝对不用，绝对不用了。绝对不用，对不对？因为太累了，已经他们长大了，然后那个最那个辛苦的期间已经过了，然后再来第一代，我觉得受不了，已经不行，绝对不要了，对，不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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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嗯，我有办法请保姆，我请两个保姆，然后我再请两个陪玩姐姐，一个陪小孩玩，一个陪我玩，这样子。因为那个如果这样第三代其他人照顾的话，跟小孩的关系很远，应该他。应该不听我的话吧，对，所以好像不是我的小孩，我的小孩是我的小孩，但我感觉不是我的小孩，因为关系很远了，因为现在两个小孩跟我跟那个他们两个关系比较，我觉得比较好，所以他们听我的话一起玩也 很好玩，对，跟第三代这样状况然后成长的话应该关系很远了。认真的思考结扎这件事情，真的哦，拜托，劝我老公去。你知道结扎吗？结扎是什么？把鸡鸡剪掉。哦，那我那个以后不会怀孕的，就是我有在想这件事。嗯，真的。结扎的好处在于说，今天如果你结扎了，对于老婆而言是件好事，至少可以避孕，然后你也可以省掉很多的麻烦。而且重点在于说，如果有一天外面有个女人跑来跟你说，我怀了板环哥的孩子时，你就可以大声的跟她讲说，我一年前就已经结扎了，所以这孩子一定不是我的，就可以化掉一个婚姻的危机。我在想你这想法，对，你这想法，这样子。在日本没有这些习惯，我的朋友告诉这些事情的时候，我觉得吓一跳，为什么会这样做？嫌弃过后后悔，我也会。对，为什么这个时候我嫌弃小孩？为什么？然后下次应该遇到一样状况的话，一定不会嫌弃，但还是我会嫌弃，然后一直后悔。对，我觉得小孩子还是要让他知道说什么叫做生气。我觉得啦，就是你要让他知道说有一种沟通的方式是声音比较大的、比较激烈的、比较直接的。你不能让他永远都是做错了或怎么样，都是用爱的教育、好好的沟通、轻声细语等等。那没有受过这样子比较激烈情绪的沟通，他如果哪天进到学校里面，我们先不讲老师，就讲同侪之间、同学之间，遇到那种讲话很直接的或者情绪比较激昂的同学，
那小孩不会吓到吗？我小孩被吓到说，哎、欸，为什么你跟我这样讲话？怎么有这种沟通方式？为什么你的分贝这么大声？我爸妈都没这样跟我讲话，你干嘛跟我这样讲话？那我们就不要提说你出了社会遇到长官、遇到前辈那种用吼的方式来教育你的方式，那怎么可能会接受？那把东西啊，随便放。我的话，那个钥匙应该要放在那边，那个包包应该放这边，因为那个如果去外面的时候很容易找得到东西嘛。对。他的话，那个随便放，尿布随便放，然后那个湿纸巾随便放。所以我觉得换尿布的时候，找不到尿布，他们已经哭起来了，那个很不舒服嘛。对啊，把整个都崩溃了，生气，为什么东西一定要放这样子？他教我怎么照顾小孩。我有自己的想法，这样做这样子比较好。那他觉得，这个不好。嗯，每次那个我想做这样，他说不行，应该这样做，应该这样做。我觉得，为什么需要 follow 他？应该男生，应该男生跟女生的想法不一样的嘛。对。等一下，那是因为我觉得他没有做好。我做好，我做好，我做好。例如说，他们最下面有一个干衣，或有一个扣，对对对对对，你要把它扣，他才不会整个掀起来。那我老公说有穿就很好。有穿就好了、啊。对，穿好就好了、啊。对，穿好就好。对，穿好就好。对。为什么要？对。好，他又不是没穿衣服。嗯，对。我老婆之前也会这样子，但现在她比较偏向于说，就让我去做，她不会干涉我教育小孩，或者是我做一些家事的状况，但是她会冷冷的站在后面，像个人肉监视器一样，把我整个过程都记下来。那对我来说压力很大，你知道吗？这洗奶瓶，我在吸尘器，或者是我在泡奶等等的，就会觉得说她就是在把你东西全部记下来。等到有一天吵架的时候呢，她就把你哪一天时候做了什么事情，做不好的地方全部讲出来，那我就会傻掉了。因为我每次照顾小孩的时候，先做看，然后先看他的表情，这个对吗？然后他的表情变越来越那个生气的时候，我马上停下来，我不晓得地点在哪里。对，然后如果他没有生气的话，继续做。好辛苦，好辛苦了。我给你们的卫生纸擦一下。平心而论的讲，老婆承受的压力，生理跟心理，还有带小孩的一些期许，跟小孩会黏妈妈，还有照顾的时间长短来看，确实真的比男人辛苦一点，这是事实，我们不能否认。所以在这种情况下，你还要求他修身养性，脾气变好，我真的认为有点太为难人家了。那我分享四点我认为很有用的方式。第一点就是远离你家中的沙发。如果你回到家里就像我这样躺着看电视，或者是在那边那样滑手机，甚至整个瘫软在床上、沙发上。那就算你刚刚已经刷完奶瓶了、烘了，也甚至把奶瓶装好了，厕所也洗完了，等等等等，小孩都弄好了。但老婆如果一出来看到你就是软烂在沙发上面，那个画面还真的是太危险。第二个就是可以的话，手上就拿着吸尘器、奶瓶刷，或者是拿小朋友的这个故事书，看起来你好像在做家事，或者是在念故事书给小朋友听。你拿这些东西时，你至少顺手就会做，你就有可能讲故事给小孩听，很有可能第一步做了之后，二三四五步就会很顺其自然的把它做完。第三就是不要带手机去厕所里面。虽然我们第一点讲到说你躺在沙发上啊，干嘛的滑手机，看到被骂啊，很危险啊。但是如果你把手机拿去厕所里面呢，现在这一招已经被识破了。妈妈们跟老婆们早就在网络上面讨论过了。老公一进到厕所，就像进到时光屋里面，可能一年、半年、三年才会出来。所以你拿手机进去，你可能看一部影片哦，这个抽风机的白噪音环境里面，偏偏如果你家的厕所网络很好，你很有可能一进去不知不觉你就已经度过很久的时间。你出来，老婆脸色一定不好看。最后一点就是，当老婆跟你说那个拿来，你不要问哪个拿来，不是奶嘴就是湿纸巾，好不好？你就先赶快抓一个给他，50%的几率你不会被骂。如果你回哪个拿来，你100%被骂。那就算你拿对了，你也不要就是哦，好险好险就没事了。你就观察一下哦，因为小孩在吃东西，所以湿纸巾的几率比较大哦。因为现在在车上小孩一直哭，所以奶嘴的几率比较大。你要去从错误中或是正确中学取经验，提升你50%、60%、70%到80%的几率，才可以降低你被攻击的危险。再来，如果老婆在跟你沟通的过程中，她突然讲了一串话你听不懂，你要马上问她什么东西。
如果他讲了第二次你还是听不懂，那就先做，不要再问第三次，因为问第三次你被骂的几率也很高。你先做的情况下就跟板黄哥一样，我先做观察，他脸色没有变，我就继续做。如果我做了一观察发现他脸色变了，你就停下来。这些小技巧只能说是止痛药，暂时减缓夫妻间的摩擦，但最主要的方式还是你必须长时间的沟通跟学习，还有观察老婆做的事情。如果你还有什么方式可以让老公的寿命更长一点的方法呢，请在底下留言跟我们一起分享。好了，我是二宝爸，我是臭鼻子，我是赖正凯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来，准备主播就定位，我们准备进现场。好，收到。怎么口气味道这么重啊？啊，忘记我刚刚吃了韭菜锅贴，等等还要面对来宾怎么办？啊，还好我有水神漱口水，水神漱口水及时救援，有效抑制异味。哇，刚刚的异味都消失了，导播，我准备好了。水神漱口水呢，成分单纯无添加，帮助口气清新，维持口腔健康，而且有国家品质标章的认证。在你刷牙的时候、漱口的时候，都可以有效辅助清洁你牙缝间的死角。怎么买呢？中天快点购平台就可以买得到哦，而且是全通路独家贩售。记得输入我的推荐代码 CTI010， 会有优惠哦。